我们熟悉的这个高通骁龙系列啊，又不按套路命名了。哎，为什么要说个又呢？因为这一次高通呢推出了骁龙八平台啊，因为是第一代产品，所以叫骁龙八 Gen 一。哇，这个命名方式，我刚听到的时候，第一反应还以为是那个 USB 3.2 Gen 二呢，一模一样，有没有啊？虽然说这个命名比较的奇怪啊，但是八 Gen 一这颗芯片呢，却是我们很多人非常期待的啊。因为今年骁龙八八的表现显然不太好，对吧？糟糕的能耗比呢，让许多的手机厂商都束手无策呀。那今天的骁龙八 Gen 一能不能一雪前耻，重新将安卓旗舰推上新高度呢？我们就来好好测一下看看吧。首先呢，说明一下，我们这次的测试是在一台还没有发布的机器上做的啊，所以显而易见，为了避嫌，我就不能告诉大家具体是哪家的机器了啊。那很多的老粉丝应该也明白啊，我们要想首发测到这个芯片啊，还是比较困难的啊，所以特别感谢这一位愿意从特殊渠道给我们找来机器的小伙伴啊。整个测试的过程呢也是非常折腾啊，弄得我们相当的辛苦，希望大家观众多多三连支持我们啊。虽然这个机器还没解禁，但是八 Gen 一已经解禁了，所以我们今天呢就只聊八 Gen 一，我们把这个八 Gen 一的性能还有它的功耗好好的来测一下。但是在这之前，咱们先来看一看八 Gen 一的架构部分。骁龙八 Gen 一的一个很关键的变化就在于它率先支持了新鲜出炉的 ARMv9 指令集。那有一些发烧友可能知道啊，从当年的这个 ARMv7 升级到 ARMv8， 对吧？2013年的时候，那个改进幅度是非常巨大的，手机处理器直接从 V7 的32位进化到了 V8 的64位啊。当年的苹果也是借此抢占先机，做出了强大的 A7 芯片，打了高通一个措手不及。那这一次的 ARMv9 倒不像当年的ARMv8 那么的颠覆性，尤其是性能的直接影响应该不大，它主要是针对安全性和拓展性上做了一些改进啊。那在我们看来， ARMv9 最重要的一个特性呢，其实就是 SVE2 指令集的加入啊。以往我们手机上的 ARM 处理器，还有桌面端还有超算上的 ARM 处理器，这三者虽然都是 ARM 芯片，但它们的矢量计算器的宽度是完全不一样的。你像手机芯片它只支持128位的矢量长度，而像桌面端可能有256位，到了超算啊，服务器上面甚至能够达到512位，甚至1024位，对吧？那就意味着你给超算的芯片设计的程序啊，是无法轻易的在手机上面运行的。那有了 SVE2 之后呢，情况就不一样了，它打破了矢量长度的桎梏，开发者只要编一次，就可以同时在手机芯片、桌面芯片和超算上都能运行得了。所以以后可能一些为超算设计的算法，你在手机上也能更容易的去跑动啊。说白了，这个对于 ARM 的生态构建是相当有利的，也能看出 ARM 想要去占领 PC、占领超算市场的这个野心啊。但是回过头来讲呢，这个对于性能来说，目前是不会有什么直接影响的啊。ARMv9 在我看来还是一个占未来的东西吧。比较会影响性能的呢，应该还是这一次八 Gen 一采用的新的这个内核架构，对吧？超大核是升级到了 Cortex-X2， 中核呢是 A710， 小核则是终于换掉了垃圾 A55， 升级到了全新的 A510。这个 X2 大核啊，其实相比 X1 的提升并不是那么大啊，它的流水线缩到了10级，乱序执行窗口稍微增大了一些，还对分支预测做出了改进。那最重要的是，它完全剔除了对32位程序的支持。X2 大核是纯64位的一个核心啊，但本质上啊，它依然不是全新的架构。ARM 目前的中核跟超大核都是由他们的奥斯汀团队设计的，这几年都是在这个 A76 的基础上改进过来的。那真正颠覆性的这个全新内核设计呢，要等到明年他们索菲亚团队才会带来。所以我其实更期待明年 Cortex-X3 的表现啊。那包括新的中核 A710， 其实相比 A78 也不会有太大的性能进步。不过从 ARM 的 PPT 来看，功耗似乎还挺值得期待的啊。A710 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它是三种新核心里面唯一保留了32位支持的。那据 ARM 说呢，这个是为了中国市场专门考虑的，因为国内还有很多的32位软件啊，所以需要一点时间过渡啊。那好吧，那三种核心里面最值得一聊的呢，其实是小核 A510。
A510 是 ARM 的剑桥团队完全全新设计的核心，总算是淘汰了万年 A55。 性能上按照 ARM 的讲法呢， A510 可以比 A55 强出 35% 到 50% 的 IPC， 进步确实很明显啊。但是这个进步呢，主要是由加宽加大换来的，比如说升级到了三解码三发射，后端三组 ALU， 所以它的能耗比其实没有多大提升啊。你可以说这个 A510 强了很多，但它并不见得节能啊。最关键的呢，它仍然是一颗顺序执行的处理器，所以做的再大它也注定是一个小核嘛。不过 A510 有一个非常特别的设计，就是它每个核心本身是不完整的，而是要两个核心组成一个簇，共享 L2 缓存和浮点部分。这个有点像是 AMD 在推土机上的设计，当年的推土机被这种二并一的奇怪设计给坑惨了。但我认为放在 A510 这儿呢，反而倒挺合适的，因为像这种小核啊，更多时候其实是用来处理后台工作的，那么它的整数调用确实要明显频繁很多，浮点其实确实不太能用得上啊，所以我能理解这种共享设计理论上是可以提高效率的。我还挺好奇这个 A510 的表现啊，不光大中小核都换了新架构，8:1的 L3 缓存也要比88大一些，从4兆升级到6兆，只不过这个6兆呢依然不是满血，满血是8兆的啊。缓存对于游戏通常会有比较大的影响，那这一点提升到底有没有帮助呢？后面的游戏测试就会揭晓答案了。CPU 定频上呢，8:1似乎是延续了88 Plus 的这种设计啊，大核相比88拉到了 3GHz。考虑到隔壁天玑9000定的频率，那我觉得高通这个还是略微定的保守了一点啊。不过制造工艺上面呢，8:1依然是使用了各位非常熟悉的这个三星工艺啊，虽然升级到了4纳米，但是这个三星的4纳米嘛，也是从5纳米改进过来的，对吧？三星5纳米什么样，大家都已经有目共睹了，哎，所以这个能耗比到底如何，我还是非常关心的呀。哎，不过我最关心的呢，其实是这个8:1的 GPU 部分。和 CPU 不同啊，8:1的 GPU 变化应该是比较大的啊。终于是淘汰了用了4年的 Adreno 600系列 GPU， 升级到了 Adreno 730的新架构了。此前安卓阵营的 GPU 已经落后 iPhone 太多了，所以我现在特别期待高通这个新 GPU 的表现，它的性能和功耗都是怎么样的一回事呢？我们待会儿就知道了。除此之外啊，8:1的 AI 单元也做了比较大的改进，然后它的 ISP 部分升级也很大，现在的 ISP 可以拍摄18位的画面了，宽容度比888的 ISP 高出很多啊。基带也升级到了 X65 的基带，下行速度可以达到万兆了，提升还是挺明显的。哎，这样看下来，这个8:1好像里里外外什么东西都换过一遍了啊。那确实不光是改个名这么简单啊，这个变化还挺大的。可是它的性能是不是对得起这个新名字呢？我们还是要好好的测试一下看看啊。首先这个 CPU 性能啊依然是我们关注的焦点，所以直接来看 Geekbench 5。8:1的这个 CPU 是什么情况啊？3810的多核分，这只比888高了60分吗？哈，这个换算下来就是仅仅 1.5% 的提升。哎，你在开玩笑的吗？大中小核你这次全给换了，结果就 1.5% 的区别。单核这个成绩也很糟糕呀，1200分也仅仅是比888强出60分，提升 5.7% 而已啊。基本上骁龙8:1的这个单核性能还是没有超过 A13 的水平。考虑到8:1的这一颗 X2 大核已经是 3.0G 的频率了，本来就要比888的 X1 频率更高，那不难看出这一次的 X2 核心也有一点挤牙膏的意思啊。那么问题来了，你单核提升有限，多核性能几乎原地踏步，那你的功耗是不是能优化一下呢？可惜并不能。骁龙8:1在 Geekbench 5中的 CPU 功耗啊，甚至要比888来得更高啊，单核 4.2 瓦，多核 11.1 瓦，我去，你这功耗是想和笔记本看齐吗？简直可以用电老虎来形容了。甚至于你看我们测出来的详细功耗曲线，对吧，有的项目已经可以飙到14瓦了，这太恐怖了。在多核性能几乎没有提升的情况下，功耗居然能高出 2.2 瓦，你这也太神奇了吧。那我觉得这一方面是我们等了很久的这个小核 A510 真的
完全辜负了我们的期待啊，性能是发挥不出来的，也没有带来多少能耗比的进步。那另一方面就是这个三星的四纳米工艺能效比依然不容乐观呀。除此之外呢，八阵音也增加了2兆的三级缓存，这个可能也会稍微带来一点功耗啊。当然了，三环的提升其实不太容易体现在 GB5 的成绩当中，待会儿在游戏测试的时候倒是可以期待一下它的作用啊。反正咱们不管怎么说啊，八阵音的这个 CPU 部分峰值能耗比是相当糟糕的。这 CPU 让我们有点失望啊。但之前我也说过了，其实我更期待的是八阵音的 GPU 部分。这个 GPU 性能如何呢？来，咱们跑一个 GFX Bench 看看。哎，等一下，什么情况啊？八阵音的 GPU 已经要比 A14 强了吗？不对，这个 GPU 甚至已经接近青春版 A15 的水平了。可以啊，高通，哇，这 GPU 有点东西啊。这还只是跑的 OpenGL 呢，我们再来跑一下 Vulkan 的测试。我去，这 Vulkan 已经可以干掉残血 A15 了，这个 GPU 相当不错啊，比起888强出了快 60% 的性能，这也太恐怖了吧。看来高通虽然在 CPU 上拉胯了一把，但是 GPU 是丝毫没有怠慢啊。不错不错，这个 Adreno 700的新架构看来性能是相当给力的。不过你这 GPU 性能这么强，都快赶上 A15 水平了，要是功耗也不高的话，那岂不是吊打苹果了吗？哎，想得太美了。因为八阵一的这一颗 GPU 啊，它的峰值功耗比它的 CPU 功耗还要高。这一颗 GPU 在性能达到残血 A15 的情况下，功耗飙到了 11.2 瓦，远远高于 A15 啊。这个 GPU 功耗甚至已经接近 M1 了，是我们测过的峰值功耗最高的手机 GPU 啊。性能爆炸强，功耗爆炸高，那这样一颗超级大核弹 GPU 能不能经得起烤鸡的考验呢？我们打开光明山脉跑一下耐久测试看看啊。那八阵一在这个光明山脉里的表现似乎还不错呀，峰值性能已经可以跑到 A15 的水平了，这里的降频曲线其实相比 iPhone 还要再更平滑一些。不过很显然，像这样一颗大核弹要想不降频跑光明山脉是绝无可能的，整个10分钟跑下来大概会降到888的峰值性能上啊。如果我们给这个 GPU 施加更大的压力，跑更长的时间，试一下 30 Mark Wildlife Extreme 的这个压力测试，最终我们会得到 66.8% 的稳定度，它的降频还是比较严重的啊。虽然说往好的方面想吧，这个 GPU 哪怕降到底还是要比888的峰值要强一些，但这显然也不是一个特别节能的成绩啊。那看来手机厂商要想压住八阵一的 GPU， 依然要在散热上花大功夫啊。虽然说啊，这个八阵一的 GPU 峰值功耗爆炸高，但是咱们的手机也不光只有峰值功耗，对吧？哎，既然换了新的 GPU 架构了，那你总得有一些这个架构能耗比的提升吧？那我就特别好奇了，它在稍低一些的图形负载下，我们把这个负载降低的话，能耗比会如何呢？为了测试这一点，我们设计了一个新的项目，就是光明山脉的固定负载测试。我们把光明山脉的分辨率降到 1080p， 然后锁30帧运行，模拟一个稍低一些且统一的 GPU 负载，来看看这些手机 GPU 啊，在同负载下功耗表现都是怎么样的。结果呢，骁龙八阵一的这颗 GPU 啊，中负载的功耗一样不低啊，它只是稍稍比最垃圾的888改善了一点，对吧？相比865仍然是开倒车的。哎，合着你这架构能耗比的改进最后全给人三星工艺给抵消了吗？这个可是 GPU 中频的表现啊，很多实际游戏都会接近这个负载啊。你说你如果只是这个峰值负载爆炸，那我觉得还情有可原，对吧？跑分强如虎嘛。但如果你是游戏负载都这么糟糕的话，那真的你就不用混了，这个能耗比简直是在开玩笑的好吗？啊，不过上面这些都是理论测试了，实际游戏中八阵一的表现会是怎么样呢？我们还是请出老朋友原神。哎，测试的路线呢，依然是我们传统的璃月港夜间跑图。其实如果论 CPU 压力啊，璃月港甚至要比你打深渊来得更高，主要是这里频繁的加载会对 IO 提出很高的要求，稍微差点平台就容易出现频繁的卡顿，所以我们还是沿用这一项测试啊。跑测试之前还是按照国际惯例数个毛，看看分辨率。
不知道是不是新平台还没适配的关系啊，原神似乎在八帧音上目前就是跑到 640p 的最高渲染分辨率，并不是标准的 720p， 和我们当时测88的时候是异曲同工啊。不过中画质似乎和其他的安卓机保持相同，都是 568p 的分辨率。那我们的测试还是按照之前一样分成三种负载来进行好了， WiFi 加中画质中负载， WiFi 加最高画质300尼特屏幕的高负载，以及 5G 网络加最高画质加30度室温的魔鬼负载。讲道理，这个30度室温我们还打了一段时间才打上去的，挺不容易的啊。那首先我们还是来看一下高负载，就是我们最常用的这个测试啊，最高画质 WiFi 测试。如果你只是看前三分钟，那么这个八帧一的表现似乎还挺不错的啊。虽然说只有三分钟，但是这个贴着60帧在以往的高通机型上是从来没有实现过的。如果你查看频率，你会发现这一段的 CPU 调度也比较激进，那这个时候的功耗呢也比较高，会达到整机 7.6 瓦。很显然这是撑不了多久的，所以在三分钟之后呢 CPU 就会陆续开始降频。实际跑下来30分钟的原神测试，最后的平均帧数会落在55帧左右，整机功耗会控制在 6.3 瓦左右啊。那功耗上讲呢，其实完全不比888机型来的低啊，但是帧数确实又提高了啊，游戏呢的确要比888运行起来更流畅啊。有些同学会问啊，这个是不是 GPU 的功劳呢？毕竟这一次 GPU 那么强。那我觉得并不是啊，你看 GPU 的占用率呢，其实平均只有 56% 而已， GPU 负载非常的低啊。那这个原神的性能提升呢，我认为还是三级缓存的功劳，这次6兆的大三缓真的在游戏中极大的缓解了 CPU 瓶颈。那这样看下来，即便 CPU 的跑分和888拉不开差距，但实际游戏中八帧一的 CPU 表现还算是不错的，当然和苹果还差了老远了。但如果你的机身可以长期的压住 7.6 瓦的整机功耗，那原神确实是可以维持满帧运行的。那这一点是888平台哪怕开低分辨率都无法做到的。不过还是要提醒大家，现在这个表现呢只是 640p 下的，那在 720p 下 GPU 的负载还会再更高一点，所以整机功耗也会来得更高。另一个大家关心的就是机身温度了。那我们这台手机在跑了30分钟原神之后，最热点的边框这个位置上可以达到48度以上啊。那考虑到这一颗芯片的功耗依然比较高，这个温度也算是意料之中吧。当然了，这个手机的温度呢肯定也是要取决于你具体用的是哪款机型的，对吧？那不管怎么说啊，咱们用高情商一点的话来讲呢，就是这一代的高通平台在散热背夹的帮助下，原神的表现是很好的，嘿嘿。我们也试了一下，把画质降到中画质，统一 568p 的分辨率跑中负载的测试，那原神确实是可以坚持更长时间保持满帧啊，大概是6分钟左右吧，再往后还是会出现慢慢降频的情况啊。不过30分钟之后呢，依然是可以维持在平均57帧的水平，整体的流畅度上确实要优于888机型，就是可惜这个功耗依然还是和888差不太多啊。最后啊，我相信各位观众已经等不及要看魔鬼测试了吧。那我们用 5G 移动网络30度室温300尼特屏幕最高画质玩原神，基带处理器屏幕一起发热，咱们充分的压榨一下这台手机的潜力。那没想到在这种负载下，八帧一倒是跑出了所有机型里的最高水平，平均48帧。那虽然说在这种状态下呢，手机的表面温度最高已经超过53度了，显然已经烫的不太能拿住了啊。但好消息是它至少没有出现闪退啊。这个游戏的帧数呢也比较稳定，没有出现掉到十几帧的情况啊。当然了，这个和我们手上使用的机型散热也有关系嘛，反正这个魔鬼测试的表现看起来还算挺不错的。除了 CPU 和 GPU 之外，我们也测了一下 NPU 的 AI 性能。高通在八帧一上更换了 NPU， 那我们实测 Geekbench ML 的成绩相比888确实提升极为的明显啊。不过和行业标杆 A15 还有一定的差距，但是这个里面最主要的原因是888的 AI 性能太差了，甚至还不如天玑1200啊。反正八帧一的这个 AI 性能还算是合格吧。总的来说，这个骁龙八帧一测试下来的结果是喜忧参半吧。好的方面来讲呢，它给我们带来了极为恐怖的 GPU 性能啊，安卓阵营的 GPU 终于能够赶上苹果的步伐了。CPU 增大了三环，也的确让原神运行起来更加的流畅。但是坏的方面啊，这个峰值功耗依然非常的爆炸，持续能耗比顶多也就是比888好点的水平，依然是不怎么样。并且 CPU 的改进实在太小了，架构层面的进步微乎其微。在我看来呢，这个八帧一的表现绝对是称不上一雪前耻的啊。但是考虑到 GPU 的进步确实非常大，所以再怎么说，我给它的评价呢，要比这个一无是处的888来的更高了啊。那这样看起来呢，八帧一的处境好像有点像当年的这个骁龙820啊。哎，咱们还是希望下一代能来一个835转世吧。好了，我们今天比较详细的测试了骁龙八帧一的表现。
绕这个八件衣服不符合各位的预期呢？说实话还挺出乎我意料的，这个表现啊 CPU 没有任何提升这个事儿呢，我是完全没想到的，功耗也有点意料之外，但是 GPU 提升这么大我也没想到。那应该说这一代的游戏性能会很大程度上取决于手机的散热表现。那么骁龙八阵一这颗芯片的数据啊，我们已经收录在了 SoC PK 的排行榜上，大概是排在这里 A14 的这个位置。那想看我们总结的详细数据的同学呢，就欢迎去 SOCPK.com 上查阅吧。那喜欢本期视频请长按点赞一键三连。以上就是本期节目全部内容了，也别忘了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